Hello， 大家好，我是小鹿，欢迎大家来收看我们今天的超强定投工具的开箱。小鹿会在今天的影片内容跟你分享3支我认为可以去进行长期投资的投资组合，并且我们可以善用工具帮助我们进行安全稳健的定投的一个投资。那么具体来说，到底该怎么操作？这3组不同的投资组合又适合什么样子的投资人呢？今天的影片内容记得全部看完，小鹿带你来开箱一个干货咯。首先，我们先来快速的聊聊为什么你要采取用定期定额投入的方式来去累积你的资产，来去做投资是比较安全稳健的。总共有4大原因。第一个，就是因为我们如果用定期定额投入的话，它可以去降低你去择时的压力，你不用去主动选择买点卖点，你不用这么积极的去做一个买卖切入点的一个琢磨，其实这是不必要的。而且对于大部分投资人来讲，它其实是一个非常非常复杂且困难的事情。那你用定期定额的投入，平均来讲的话，你就能够买下还不错的一个持仓成本。这也是我第二个要跟大家分享到的，你只要坚持下去，定期定额一直投入，长期你的成本就是在平均的价格，其实你是不会买贵，反而长期来看，你可能会买在相对划算的位置。那第3个则是因为我们持续性的投入，并且持续性的坚持下去，长期来看就会有复利滚雪球的效果。第4个，我们只要选择好一个好的投资组合，我们就可以参与人类成长的一个利差，也就是股票市场长期来看就是往上涨的，那么我们只要选择好的组合，自然就可以跟着经济一起往上做一个成长。这个是我认为可以采取4个使用定期定额投入的一个利基点。那么我们今天要分享的是3支长期投资的一个投资组合，并且小鹿会跟你分享我的设计理念是什么，它在历史来讲又有什么样的表现，适合什么样的投资人呢？首先我们介绍的第一组呢，就是稳健型的投资组合。那我们这边介绍的标的物是2个资产，第一个叫做 SPY， 没有错，是一档美股的 ETF。 所谓的 SPY 指的就是美国的 S&P 500整个市场的 ETF， 它涵盖了美国市值前500大的好公司，所以基本上你投资的 SPY 就是投资了整个美国的市场，概念大概是这样子。第二个资产叫 TLT， 那 TLT 其实它的概念就是美国的20年期公债的 ETF， 所以我们这2个资产基本上都是所谓的 ETF， 也就是它能够帮你高度的分散风险，是一个非常好做长期投资的一个标的物。那有股票有债券，我们为什么要这样搭配？逻辑很简单，因为股票跟债券基本上它是一个反向变动的关系。股票市场好，代表经济现在成长比较活络，大家都宁愿投资股票，而不要去投资保守的债券。那一旦市场景气出现反转，股票市场大幅度的滑落，债券就会来去受到市场的资金的吹捧，开始往上做一个推升。那在这样的状况之下，我们同时持有股票跟债券，它可以有效的帮助我们去互相 cover， 来降低我们整体资产的波动度，让我们的资产能够得到稳健的一个上涨。也就是股票市场好的时候，股票的 SPY 带动整体的一个投资组合的绩效。那如果债券比较好，市场比较混乱的时候，那 TLT 就会帮助我们补足在股票下跌时的损失。利用这样的方式，我们就可以获得长期的投资报酬率。那我们在规划这个投资组合的时候，就是把 SPY 跟 TLT 各自部件 50% 的一个部位。那么这样的投资长期来看会有什么样的效果呢？我们这里帮大家做一个回测，在2010年到2022年的8月份，我们经过这么长的时间，如果你去做回测的话，原先你投入1万本金，1万块的本金，经过了这10几年的一个累积，你就可以发现表现是非常的好的。起初是1万块钱，期末可以累积到29480元，年化报酬率高达 8.91个百分点，可以说是表现非常非常好一个投资组合。那这是第一个我们要跟大家介绍到的长期投资组合。那我觉得比较适合的投资人是属于比较保守，或者是比较稳健，想要参与市场行情，但是又想要在市场行情下跌的时候有一个保护伞的。那我认为这个组合就非常非常的适合你。第二个我们跟大家分享到的是 DIA 跟 TLT 的组合。那 DIA 它就是道琼工业指数的 ETF， 那 TLT 是刚刚前面我们谈到的债券 ETF。 这2个组合的逻辑也是建立在于说，我们有股票又有债券可以互相 cover， 那只是比较不一样的是，我们选择的是以工业成长股票比较多的道琼指数。道琼指数的成分股有30档，也就是我们利用这30档来当做我们股票市场的一个代表性的一个指数，利用这30档的绩效来去帮我们建构长期的投资报酬率。那整体来说，我们也是一样，部件 50% 到 TLT， 部件 50% 到 DIA， 也就是道琼指数 ETF。 那么像这样子的一个稳健组合，它的历史绩效表现如何
2010到2022年一样长达12年左右的一个时间，累积的报酬率年化是高达 8.37%， 起初是1万块钱，期末的时候来到27695元，也可以说是表现非常的亮眼，也都是呈现一个翻倍的一个状况。也就是说，我们其实只要耐心的去使用这样的一个策略，长期来看你会发现绩效曲线其实是相当漂亮的其实非常非常漂亮的。所以我们前面提到的第一个稳健的策略，或者现在目前谈的第二支的稳健策略，我认为都非常适合比较稳健积极一些比较稳健保守的投资人，我认为是非常非常适合去做一个使用。长期来讲，你就可以去追求到一个还蛮不错的一个年化报酬率。那如果你不是这种比较保守的投资人，你是一个比较激进，你想要更加积极的操作的同学的话，你可以怎么做？你可以使用我们第三个投资组合，那就是利用 QQQ 搭配 TLT。所谓的 QQQ 指的是什么？指的是美国的纳斯达克科技指数。纳斯达克科技指数它既然是属于科技股，也就是说它的成长动能是比较强悍的，它的报酬率当然也是比较强的，但是最大的问题是它的风险自然也比较大。那在这样的状况之下呢，如果你是一个比较激进的投资者，你当然可以使用这样的一个技巧，这样的一个组合来帮你取得更庞大的成长股的报酬率，参与一些像是 Apple 啊，或者是 Netflix 这种大型的成长股它的行情的走势。那同时我们也部分有资金去卡位到 TLT 的部分，让 TLT 债券来帮助我们在行情下跌段的时候提供一定的保护效果。不过因为它是一个比较积极的投资组合，所以我们只布置的 30% 的部位在这个地方来去做一个防守的动作。那利用这样的一个组合，你会发现我们布局比较多的部位在股票的部分，所以它的绩效肯定是比较好的。回测2010年到2022年，我们可以发现它年化报酬率高达 13.62%， 起初投入了1万块钱，在期末的时候竟然可以收到50378，显然它的投资报酬率是远远高过于前面的远远高过于前面两个组合的。但是你也会发现它的整体的这个行情的走势，这个净值的走势也是有出现比较大幅度的一个回落。也就是说，没有错，你获得了更高的投资报酬率，但你不要忘记了，其实你也让你的风险变得更大。那这个就是你在使用这样子的一个投资组合时，你必须要了解的。所以要进入长期投资的领域之时，你要先问问自己，你到底是一个什么样风格的投资人？你是积极的投资人吗？还是你是比较偏保守的投资人？其实都有非常适合你的投资组合可以供你做选择哦。那么我们学习完有3组投资组合长期可以累积到我们的报酬率之后，接下来我们要探讨的是，那到底要用什么样的好的工具来帮助我们解决定期定额投入，让我们不用去管买卖点，让我们只要轻松的把钱存进去，让它自动去购买相关的 ETF 组合，来建构我们长期的投资报酬率。说真的，我觉得有一个工具还蛮适合同学们去做使用，这个工具就是 U-Smart。U-Smart 它里面有一个定期投入的功能，那么我们一起来实测操作给大家看，到底该怎么去设定才能够达成我们今天要来示范的设计目标吧。首先我们打开 U-Smart APP 之后呢，我们就可以去找寻我们要操作的标的物。那我们今天要来示范的就是，假设我每个月要定期定额投入6000元的新台币，我可以怎么去设定来达成我长期想要定期投入的这个目标呢？那既然是6000块新台币，也就是200美金，那这个时候我们假设要投资的组合是我们的稳健1号，也就是我们的 SPY 加 TLT， 那该怎么去做设计呢？首先我们可以在标的物里面去搜寻，或者是找到 SPY 这个 ETF。那这 ETF 你把它点击进去之后，你就可以看到它现在的即时报价，还有它所有的相关资讯。点进来之后，我们点击右下角有一个交易，然后我们按股票定投，它就会帮你开到他们额外的一个页面当中。那这个页面就是所谓的创建计划的页面。在 U-Smart 里面，最低一个资产的定期定额投入的本金是100美金。所以假设我们要去把我们的200美金去做 50% 的布局的话，我们这里就可以选择100美金。同时我们可以选择我们的扣款方式，当然预设就可以了，就是你 U-Smart 里面要是有余额的话，它就会从里面去进行扣款。那交易的时间的部分，你可以选择每一个月或者是每周，甚至是每一天的什么时间点去做一个定期定额的买入。那既然我们是一个月的量就是200美，也就是各100美金的状况，所以我们就选择每一个月。那你可以选择在特定的日期，比如说每个月的1号啊、15号啊、30号等等去进行购入。那其实基本上在每个月的几号去进行购入，它并不会造成太大的绩效差异，所以基本上选择一个你觉得 OK， 选择一个你觉得喜欢的时间就可以了。
全部设定完成之后，下面它其实就有告诉你它定投的状况，你只要按下去，它会在什么时间点去帮你进行一个操作。设置完成之后，按下下方的确认，就完成你的 SPY 的设定。设定完成之后呢，我们再来设定我们的第二笔，因为我们除了 SPY 之外，我们还要投资什么？还要投资 TLT 才能达成我们这个投资组合，对不对？所以我们一样按 TLT 点击进去，那一样它跟 SPY 点进来的概念是一模一样的，你可以看到它所有的相关数据。然后我们点击右下角的交易，一样选择股票定投，那依然可以帮我们去开到这个创建计划的页面。那一样，我们既然是把$200去做一个分割，我们这边也是填入$100啊，扣款的账户依然是我们的 Usmart 的一个证券账户。选择的交易时间，我会建议你的 SPY 选择在什么时间扣，你的 TLT 也就选择在什么时间去进行扣款，我觉得是比较好的，因为你的投资组合才能够永远保持稳定，都是各50%，你这样子的风险跟绩效才会是如我们的回测的一个状况哦。好，那设置完成之后呢，一样下方有一个定投日期的一个介绍，告诉你如果去进行定投的话，大概什么时间会进行交易，你的股票什么时候会到账。按下下方的确认，那么你就完成你的 Usmart 长期投资定期定额的组合的设置咯。那么这样子，你有学会使用这一套工具了吗？今天小鹿跟大家介绍3支非常实用的长期投资定期定额的一个组合，同时我们也跟大家介绍，你可以使用一个 Usmart 的软体来帮助你完成定期定额的操作。也就是说，如果你真正想要长期滚雪球的话，我认为坚持并且使用一个有效的投资组合，对于大家来讲绝对是非常有帮助的。那么今天的开箱内容，不知道同学们有没有学习到了呢？关注小鹿，掌握下一期最新的节目内容咯。我们下次再见，拜拜。